大家好，我是小小偷，然后我今年24了，有种好像快老去的感觉，但是我还是心里住的是一个小朋友。平常很喜欢追剧啊、耍废啊，但还是会很努力的健身。我之前有比健美比赛，在大学的时候我是大专杯的冠军。然后平常也会听音乐啊、唱歌啊，还有弹钢琴。我钢琴学很久，从小时候幼稚园就开始学了，一路学，然后后来有考到老师的证照。你们猜我怎么来的？我刚刚坐了公车转捷运，然后再转公车，还有走路。那总共花了多少时间？我想一下。我刚刚大概花了一个半小时，提早一点起床啊，然后整理好，这样子出门才不会匆匆忙忙的。觉得这样子是比较舒服的感觉。有些人说我这样蛮怪的，但我生活有时候就会有些小坚持的部分。今天是来拍摄杂志的内页，其实也有一点小紧张啦。以前可能穿的比较性感拍照，我会很紧张、害羞。然后 JK 不是想要就是改变自己啊，就觉得趁年轻，你就是要拍一些很棒、很辣的照片，然后可以看看不一样的自己。那我等一下要去化妆了，因为现在刚出门是只有擦防晒的状态。好，那就请大家敬请期待吧。要换下一套咯。没有，等一下，我先换完。我觉得不太一样的感觉耶，因为 GBID 是属于动态的，刚刚的拍摄是静态的。平面的话变成说你要一直去定住眼神的部分，就是要去很坚定，那我这部分就是比较弱。最近有一个那个特别企划，他是在拍有剧情式的邻家姐姐还有那个小秘书的一个主题，然后我们真的摄影棚就是有那个办公室的桌椅啊这样子。我自己看了也是觉得蛮害羞的，因为就套入那种剧情以后，可能就会觉得说会不会说也发生这种状况。所以大家要记得帮我订阅啦，别忘记咯。作品大家也多多支持啦。辛苦了，谢谢。终于要回家咯，大家真的都辛苦了。好，然后我们家的车到了。